로랑 베를린 버스커 슈도저 你老母个臭花系啊！ 系香港天主教南华中学毕业嘅艺文，即系脱位精个跳丑花系。喺丽的呼声有出广播剧《杜鹃魂》，港九到街之巷文。收尾，奥教平少燕飞跳丑喺科等咗成三撇碎咸龙。拉丽的呼声卖捻断版权，拍成影画戏，等老娘听够翻超和三十年。 香港幸运唱片公司，Lucky Records Company， 第五期嘅两只留声唱片，一岁杜鹃魂，老家平邵燕飞就紧系做女主角杜鹃，副歌罗剑郎就做白鸽大少爷白好辉。 不尽那情，对你鄙夷。
父子应啊为祖母为何知富贵民啊罪不拉盼我未成啊命啊，又何怪爱人今作他人妻，误人都是两字。再相逢你识作何称呼，是呢叫祖母抑或叫爱人，我刻为指点以你父你啊恨你已任人世间
天见真天见似若红毛听更善若果为情而知就值得可怜但是你我的恩情经已断只有有何价值分明是欺骗之言不受你的家儿家庭我决远走天边以后不及王权无相见爱是万人生之志故国那可以有寂寞